放油什么比例吗？没有比例啊，看你喜欢不要太油的话，就不要放太多啊。水就是半锅，半锅大锅的半锅啊。等它开了再放材料。好的，那我们等它开哦。好，滚了，水开了，把这些配料先煮，金针菇、香菇、红萝卜丝，还有木耳丝，这些都可以耐煮的东西。好，还有。豆腐最好是放最后再放，那肉丝也最后再放，放豆腐的时候再放肉丝。好，先放竹笋，还让它煮，煮到20分钟，20分钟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。如果喜欢我们的料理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谢谢。